你想来，你从来不曾看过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爱情让人变沉重，没有人告诉我，原来不是我想象。不要回来，你已经自由了，我也已经自由了。两位，我们的秀琴还有爱琪，跟观众朋友打个招呼。大家好，我是李爱琪。可是少错了，你刚刚提到一个重点，两位其实都是人妻，而且身材都维持得非常好。既然两位都身为人妻，我就要考考你们，平常有没有做家事？哦，我们今天来测试一下切洋葱，好不好？那就边切洋葱边唱。不止考验健康能力，更要考验厨艺，谁才是 K？切洋葱，好不好？那就边切洋葱边唱。我们马上先上一下呢，我们的洋葱。接到手了，秀琴姐，你确定你平常有做家务吗？动嘴吗？我不是，好，觉得那个是冒充，没办法一心二用。各位看到没有？今天这样算 OK 了 ，OK 吧？我们用最大的心包容他们，来看看他们 K 歌怎么样？好，那我们马上来看看今天的 K 歌王奖励是什么。甜巧克力，极尽核桃，口感扎实，味道香浓，搭配上整颗新鲜草莓，极致和香酥核桃粒，并加上微量奶油装饰，甜而不腻，让你感受到摇滚般的爆发力，引爆你沉浸已久的味蕾。哈哈能源，谁是 K 歌王？时下流行的 K 歌，你能猜出几首呢？今日主题 K T V 点播排行榜，一起来 K 看看。各位，今天第一题的题目会是什么歌曲呢？你要加油！请告诉我们这首歌的歌名是《千里之外》。送你离开千里之外，你无声黑白。沉默年代或许不该，太遥远的相爱，我送你离开天涯之外，你是否还在？情深何来，生死难猜，用一生去等待。恭喜你，不错听的答对。我觉得我应该要站前面一点，因为我都想直走，因为相持走两步就到了，走两步到，我现在在走五步。哎，我说实在的，爱琪真的太娇小。对呀，你不要担心，我踢腿踢得很严重。他踢腿踢得很严重，到底有多严重？少龙女艺人，看你要多踢啊！你闪那边借机看。好，紧接着下来这一题的题目是。好的。跨过去。心动，我知道心动。有什么？怎么唱？过去让它过去，来不及。从头喜欢你，白云缠绕着蓝天。哦，如果不能够永远走在一起，也至少给我们怀念的勇气，拥抱的潜力，好让你明白我心动。
煮这样子，我应该会被撞胎吧？而且我觉得很奇怪，这个画面很难想象。原住民怎么会跟猎物一起在唱歌？喂，伤心了，他会伤心呐。紧接着这一题的题目是。就说你不是实力派，你看站不上去。但我先对回来，秀琴姐一看就知道，她不一定晓得是什么歌。我会。秀琴姐，这首歌的歌名是《简爱》。哎呀，对，这毛唱。把爱剪碎了，随风吹向大海，有许多事让泪水洗过。双手以为撑得住未来，而谁担保爱永远不会染上尘埃？把爱剪碎了，随风吹向大海，越伤得深。答对！太棒了！这一题的题目是……等一下！艾辰，你刚刚已经唱了一题，要不要赌卫生纸？赌卫生纸？我们赌吃卫生纸，赌这几个金马。对对对，不要！你也熟啦！好，这一题的题目是……哇！不会唱，不要勉强哦。艾辰。这首歌真的不好猜，哎呦，好不好？这首真的，到底这首歌的歌名是什么？王力宏的歌，你不知道的事。答对。请问这唱？你不知道我为什么离开你，我坚持不能说放任你哭泣，你的泪像滴盆大雨。碎了满地，在心里清晰。你不知道我为什么很不小心，盘旋在你看不见高空里。多的是你不知道的事。有吗？可能会有你不知道的事，恭喜你答对。紧接着下来，这一题的题目是。但是我要讲一句话，因为我在后面呢看到艾琪跑过去那个画面，我很感动。怎么说？第一，他裙子很短，跑不完。其实他要努力奔跑，也不过只有5公分距离。我们能不感动吗？对不对？我们先问问看，他不一定会嘛，对不对？请问一下爱情，这首歌的歌名是什么？《新鸳鸯蝴蝶梦》。哎呦，请问一下这首歌怎么唱？昨日像那东流水，离我远去不肯留，今日乱我心多烦忧。好听啊，这个歌。抽刀断水水更流，举杯消愁愁更愁，明朝清影风似飘流。哎呦，真的会哦，这么简单的歌。爱情，恭喜你答对。紧接着下来，这个山头的题目是。好，应该是阿妹的吧？秀琴姐，请告诉我这首歌的歌名是。别在伤口撒盐。请告诉我们大家怎么唱。别让昨天在你伤口狂。
想就背，爱与变成了老了好几十岁，别让昨天在你伤口狂妄的撒野，冲掉心中爱的余味，再活一遍。Yeah， 哎呦，好听好听，恭喜秀琴姐答对。卫生纸拿来，要不要赌？卫生纸，我不赌了啦。我跟你讲，你们拿这盒面纸，我怕改天桌子是你吃掉。你先听我说完。我身为一个长板，很难评断你们今天谁会赢，因为这一面像是你会吃，这一面像是他会吃。裁判，你吃好了，裁判。到底谁会吃啊？紧接着下来这一题的题目是，干脆你来吃算了。哇塞！请告诉我们这首歌的歌名是哈林哥的海啸。哎呦，怎么唱？海啸，我要知道他服了什么药，怎能瞬间将我换掉，连事故都让我猜不到。海啸，你知不知道之后回来跟我讲说你赢了，刚才你为什么不赌呢？哎，对不对？这很有道理啊！我觉得，我觉得哈，他讲的很有道理，好聪明。因为他是我们某一个单元里面常常会赌赢的那个人，他讲的很有道理。那我看这面子都抽出来，不然你吃好了。不要这样子，不要这样子，大家二二六六就这么算了，好不好？我马上进入下一题。好。加油了，好吧，还没唱到歌也要赶快加油了。加油！紧接着下来这一题的题目是，哎呀，我知道，谢谢啊。这首歌的歌名是《心卡北北》。哎呦！唱。而你却靠近了，比我们视线交错，原地不动。我向前走，突然在意这分钟，眼前黄沙弥漫了等候，耳边传来孱弱的呼救，追赶要我爱的不保留。我心跳贝贝啊，走散光，我该我所实在太好了，谢谢，答对，各位，紧接着下来这一集的题目是，哎呀，林法费，这首歌的歌名是，没那么简单，怎么唱？说一句开心。
深情。平等。你真棒！在最后一个终于唱到歌，答对。紧接着下来，这一题的题目是。哎呦，你确定你会吗？我等你，应该是我知道，我等你，我等你。他会给我一个满意的歌名，元浩，请问这首歌的歌名是？天使吗？喂！没有，我刚没有，我刚刚没有讲好。才看到天使啦。不是啦，我刚刚发音不标准，我是说练习。各位观众，有的时候我们在这边呢，会玩到站上去突然脑袋空白。对，真的会，你真的不会吗？对不对？我会，我会唱啊。哎，没关系。对啊。他刚才当下愿意给我这次机会，给你唱一首跟他一样嘛。我让他。好了，给你表现一首。你让他就算了，你可以站后面。你去站旁边。请问怎么唱？我一开始练习，开始慢慢着急。着急，这世界没有你，已经和眼泪说好不哭泣，难道阻止谁是爱怎么能的继续，天天练习，天天都会熟悉，在明媚你的城市里，试着删除每个两生世界里那些曾经共同拥有一切且美好的回忆。裁判，好，我本来以为他会想要请他的，没想到他会，就他唱掉了。那怎么办？你本来以为他不怎么办，是不是？你问我是不是？对，元浩，恭喜你答对。这一题的题目是。我的腿真的比你长很多，哎，真的啊，不是事实啊，差一点点，好不好？艾琪，请告诉我这首歌的歌名是《星星堆满天》。星星堆满天。的题目是，到底是什么歌让猎物与猎人那么不安吗？请你猜猜看。加油，到人一定要加油。接下来，最后一首的歌曲的题目是。我让你，我让你啦。这位朋友。那么短，讲都没什么画面的，也是太难了。站上去的时候，有信心一点，以为是陷阱，他不会夹你的脚。很害怕，要上不上。林导演，好，请告诉我们这首歌的歌名是《淘汰》。只能说我输了，也许是你怕了。我们的回忆没有皱褶，你却用离开它下句点，质问说我认了你的不安，赢得你信任，我却得到你安慰的淘汰。争气了，争气了，不错不错哦，林导演，恭喜你答对。
公布一下两队的成绩，还要公布吗？公布一下联奥队的成绩，我们应该是输的吧？对啊，对呀，也不用公布了。我觉得还是有公布的必要，那就是联奥队总共答对了七题。七题那好像是我们相思队，他总共答对了五题。各位，我大概的观察了一下哈，应该是爱奇这边有借很多的功劳，真的。那你就输四手，所以我们是七手啊。我会加油。各位，今天呢，谁是 KK 王就是我们的元浩哥。爱情星月甜心布朗尼，哎呀，草莓 ，Oh my God， 再搭配光影。什么？解释一下好吗？月圆了，不要问太多。好，我觉得最厉害的是它的草莓，草莓的那个果汁的香味跟巧克力，不知道为什么突然变得他们是非常好的朋友。哎呀，好文雅，口水都流下来。哎呦！怎么样刚刚那个蛋糕就感觉像是融合在一起，对，非常有味道，又有很有那个口感，对，每样东西都很搭，很 match， 对，很棒。哎呦，奶油吃起来很新鲜的，完全不会有让你有一种那种奶油感觉很油腻的感觉，很奇怪的感觉，完全没有，真材实料，好不好？好，来 ，Oh my god！ 我和三羊一起吃了。它其实没有太甜，对，所以搭配酸然后甜是综合的，太厉害哇！你最喜欢吃草莓的，对呀，下次呢一定要好好的努力啦，好吗？是的，大家一定要开开心心，记得周一至周五晚上7点半一定要锁定我们的新兵进行曲。